哦，他的回忆啊，我还以为又进入什么幻境了呢，又得拿得远一点。哎，好麻烦啊，拿这个麦克。好家伙！他爸爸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我总感觉应该让他们解释一下吧，因为都在做这件事情。小朗刚送来的时候，躁狂症状非常严重，谁靠近他就会掐谁，包括他妈妈。治疗了7、8年，现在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偶尔他还会帮助大家做点事情。秦女士跟我说了，你想采访小朗的事情。只是你们如果想问当年那件事情，恐怕问不出什么。小朗的记忆缺失的厉害，专家说可能是对于创伤记忆的回避。是被抹除了吧？这个，我想想啊，那时候我也才刚刚来这里上班。到了，你们进去吧，有事情就按铃叫我。小朗很好相处，让你们在这里见面是以防万一，其实不用担心。大义灭亲了，这是要。对不起，你们来看我，可我帮不上你们的忙。当然应该了，无所谓。你们不用顾虑，再问一问吧。我以前的记性很好，出来后还写了很多。也许再问问，就想起来了。好家伙！诺外，不知道，药业集团是做药的吗？我帮护士姐姐送过很多药，不过做药的我就不清楚了。你可以把字写下来给我看看吗？谢谢你们的点心，有空了还来这里玩。啊，也就是查理他爸爸曾经是那里的研究员，但是还是那句话，技术的话没有罪过。技术的话没有罪过的话，你不能就因为这点事儿就断定他是一个坏人。会不会是他曾相片中project 背后写的是15年？万望老师惠存，学生孙太忠敬上。
而且这个老师也不一定是他的爸爸。这个老师不一定是他的爸爸，说不定是他的妈妈呢。能没事吗？你不要再问了。是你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他怎么了？不是你不该去。啊，对呀。你还敢来，还敢来！那是他爸爸真去了哎。这个东西怎么选啊？他现在只能叫护士吧？你这怎么选啊？他现在弄不了了，这个人。你爸担心他干嘛？先治疗吧。怎么会是他呢？他不可能是他，可能是他爸爸吧。